管是九死一生的惊险战斗场景，还是战地中可歌可泣的袍泽情谊，决胜时刻系列次次推出都能够带给玩家们无比的热血与感动。每年新作的消息更是热爱射击游戏的玩家们所瞩目的焦点。继去年大受玩家好评的《黑色行动3》推出之后，今年度新作终于在日前的发表会上首度曝光，定名为《决胜时刻无尽战争》（Call of Duty Infinite Warfare）， 马上就给玩家们带来了宇宙级的大冲击。别怀疑，这次 COD 真的要打上宇宙喽！无尽战争中，玩家将化身为宇宙战舰的舰长，带领麾下将士投身于充满先进武器的未来战争。在超乎寻常的战场上，面对一个又一个逆境考验，让玩家于艰难的抉择中再度领略 Call of Duty 的意义。无尽战争将会有系列中从未出现过的绚丽场景、新型武器以及新式战斗能力。不仅有玩家们熟悉的传统地面战场景，更可以跨上太空战机进行超乎想象的宇宙战对决哦。决胜时刻无尽战争预计于11月4日推出，中文版游戏也将同时登陆 PS4 平台。各位士兵们，准备好再次呼应任务的召唤，踏上战场了吗？